力救苦真经。佛宣美力救苦经，美力下世不回轻。灵宝济老灵山地，莲花应尽可三成。落在中原三圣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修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心病。昏雷震开无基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千载人天中华庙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庙随玉线，修缘显化在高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师，混元古刹在中央。老庙降下通天桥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迎离要上归家去，凄念东来美丽经。用心凄念佛来救，道道金莲起超生。识得西来白杨子，香梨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凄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上神佛群礼拜，上慈聪明智慧心。后听舍人好说话，罗川意马念无声。老庙降下真天照，用心凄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神皇来对号，报事灵动插得清。三观慈悲大地主，赦罪三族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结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经领30六关将，500灵官紧随军。辅助美力成大道，保佑乡里得安宁。北方神武为将帅，钦念风范显神通。车起坐骑夜日月，头顶心罗七宝星。为定北方为岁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得救元人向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电。四海灵王来做道，国家相魂起天空。十方天兵护佛家，保佑美力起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美力尊。
无妨铁铃记下生，守护南岩归正宗。来往做下真研究，传下东来大壮经。因离岔路常痴念，邪神不敢来近心。痴念一遍心通带，痴念两遍得超生。痴念三遍成鬼怕，梦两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顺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灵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